在戴上这个金箍之前，你还有什么话想说？一首那个《大话西游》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点点关注，有棒棒糖的晚上都给我，感谢我关姐送的一组188，谢谢。尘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机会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跟那个女孩子说，如果非要把这份爱加上一次性，我希望是。提笔再画西游，山外千山的外楼，多少次再回眸，却借不掉你温柔。下凡寻意中人，500年前一座坟，不负仙也不服神，却没留住你的魂。是我过太可怜，放不下这孽缘，最感人的女言让我爱你10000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西行，我已忘记我的名，却没能忘记你的情。欢迎那个真儿啊，进来的那个打打卡点点心，观众给往上打一打啊。咋了，正儿正儿这个点还没直播呀，我得下直播了呗，这一会儿。关注给点一下的啊，有鲜花送点鲜花吧。